我们如果在家里觉得胸闷、心悸、心神不宁，又找不到医师帮你针灸怎么办？我们可以先来找内关穴。内关穴要怎么找？首先呢，我们的手掌内侧往上放3个指节的位置的中间的2筋之间，这个叫做内关穴。那内关穴呢，我们可以直接按压，但是因为按压深度不够，我们可以拿刮痧板直接在我们内关穴的位置直接去做刮痧按摩。你感觉如何？要求很痛嘞。胸闷嘞？不会了啦，对，真的不会了。对。